转场小猫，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3岁发烧，血氧92，爸爸妈妈站在你的旁边盯着你看，你在检伤室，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回答？这是加拿大的急诊面试题，这我自己亲身经历过的题目。A 3-year-old child presents with fever and an SpO2 of 92%, accompanied by both parents. How would you assess and explain the situation to the family? 大家要注意一点，就是他这里问的是2件事情，第一个是how to assess， 第二件事情是 how to explain。 大部分的人可能就是会回答，因为太紧张，会怎么回答呢？他们会回答说 I will give oxygen and I will notify the doctor, I will check the vital signs。 没了就其实你回答的也没错，但其实呢这个回答不能说你不对，但就是不够完整。为什么我会说这东西没有错呢？第一个，你 check 的他的生命真相了嘛？那再来就是你有跟医生讲，那你有给氧气，其实大致上来讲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大概就是你只会拿到不到60分的分数。为什么呢？因为你只讲你做了什么，你没有讲你是怎么想的。这里的面试它主要注重的是你的思考过程跟你的那个思考的逻辑，所以他想听的东西叫做 clinical reasoning。而且刚刚题目里面它的explain to the family， 其实有的时候它也算是在面试里面会蛮重要的一个过程，因为这里很讲人权。那讲人权的国家，你就会必须要照顾到全方位的，是一个 comprehensive 的，它不是就是局部说我知道怎么处理这些流程，你会知道如何做 PALS， 你知道怎么做 ACLS， 可是你忽略了在旁边的那些人。他那个是病人的家属，所以在一个讲究人权的国家，其实这件事情还蛮重要的。去年我实际的接到了这个面试的题目，就我去年去某个急诊面试嘛，那当然我45分钟就下了 offer。那其实我当下回来的时候，我有把所有面试的题目都整理起来，因为我觉得这之后就是一个蛮有帮助的经验。就是当时我怎么回答嘞？就这一题我的回答方式，我是回答说 First, I would assess the child with the CTAS framework and to determine patient's acuity level. And I will use the PAT principle, which is Pediatric Assessment Triangle, to quickly review this patient in the triage room. And I can also quickly take a look at the appearance, work of breathing, and the circulation of this child. And also, if I've noticed this patient's vitals or the CTEST level is really quick, like a high acuity level, so I will move this patient as soon as possible to the room with the monitor. I will make sure my patient is under the monitor, and then I will complete my full assessment in that room, which is more safe. And at the same time, I will talk to the family about what am I doing, just explain to them what am I doing, and let them know their child is under the monitor, so we are on it. Of course, me and my patient, we are all in the room with the monitor. So if anything changes quickly, I can just escalate it right away. So this is my answer about the explain and assessment. 所以其实到目前为止，我还没有讲到任何的治疗，就是譬如说给氧气啊什么什么的，或者是给药啊，然后可能会 order 一些 blood work 啦，这些我都还没讲到。因为这一题的面试题目，它其实是问你 how to assessment and how to explain to the family， 所以要听一下面试官在问什么，好不好？那因为加拿大就是像我刚刚讲的，是一个很讲人权的地方嘛，所以他们很在意这种事情。所以你做每一件事情 ，every step， 你就是必须去跟他们讲说，哦，你现在到哪里了？你现在在干嘛？那其实就跟 OET 的考试，我觉得真的蛮像的，只是 OET 它会要求你的 English like perfect，but
this is an interview. Nobody cares about that, okay? 所以当你在遇到情况题的时候，这个答题的逻辑，第一件事情 listen carefully， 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你在回答问题的时候，慢慢的讲，不要因为想要抢快，所以就是讲也讲不清楚，然后就搞得自己也很恐慌。所以你就是慢慢的说去组织。那我会建议大家说，first I would like to do 哒哒哒哒哒，然后 second 你会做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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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呢，这是答题的一个小技巧吼。那再来就是当你在回答这种情境题的时候 ，assessment always first， 然后再来就是 intervention second， 那再来就是 communication always。这大概就是一个你如果遇到情境题的时候会怎么回答的一个顺序跟逻辑。先评估再处置，然后再来你从头到尾呢都要有一个跟家属的沟通的方面存在。好，那尤其是小朋友的题目，因为爸妈就在题目里面嘛，那你就把自己想象你在那个检伤室里面，你的对面的面试官就是病人家属，那你怎么应对？你把自己放进那个情境里面的时候，其实面试官就会知道你的程度大概在哪里，所以他没有要求你一定要 100% correct， 就是我的意思是你就算今天可能处置少讲了一个，他也不会扣太大的分数。就像我再重复一次，他们注重的是你的思考逻辑，就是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是安全的，就是 they want a safe nurse。 所以你的答案有没有把家属跟沟通这件事情放进去，你有没有把你的思考逻辑放进去，其实会差很多。 OK， 所以呢可能会有人问说，但是我的英文就是我讲不出这么长怎么办？ It's okay， 我一开始讲的时候也是哩哩啦啦啦，就是我的文法不一定是对的，那是因为我现在在拍影片，我会尽可能希望我的字出错少一点，所以我录影片一定会蕊稿会顺稿嘛。那如果你今天在面试的时候你遇到了这些问题，你不一定可以马上的答出来，那我只能跟你说，你就是先把自己静下来，然后深呼吸，慢慢讲，在脑子里面想一遍，就是讲你大概要讲什么，然后慢慢的把它说出来。那放轻松，因为讲不顺，或者是你讲的英文是很简单的字，那个无所谓，他们这里都会重新就是 training 你一遍。重点是你这个人的思考逻辑，跟你在这种场合你组织这些语句的能力。就即便你今天英文讲的字是错的，可是你有没有就是尽可能的把你想要讲的话 organize 出来，这很重要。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下一集呢，一样是情况题，但下一集也是加拿大的面试里面很爱问的 prioritize 的问题。他可能给你4个病人，然后他会叫你排优先顺序。当然这些事情在台湾每一个都很急，每个都很重要。但其实在加拿大的这些工作环境，不管你今天面试的是急诊 ICU 还是病房 even 是 OR 或者是 PACU 之类的，这些 prioritize 的问题基本上面试必问。好，那追踪我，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所以下一集再见咯，拜拜。